风还没有来哦，已经发生意外了。有一位老翁放火要烧杂草，结果因为风太大，让他意外烧掉了一台游览车。在台南，这一位92岁的老先生上午要放火烧杂草，想要种菜，却没有想到台风的外围环流带来了强大风势，火舌迅速蔓延，延烧到一旁停放的游览车，火势一发不可收拾。虽然有3个消防分队前来抢救，但是游览车还是全毁，老先生也被依公共危险罪移送法办。游览车被火舌吞噬，窜出阵阵浓烟。消防队出动3个分队，好几条水柱不停地灌救，火还是烧得很旺，就怕火势往2旁延烧。消防人员赶紧请业者将旁边其他的游览车开走。司机眼看自己的车子被烧得面目全非，越看越心痛。而家烧草叫我烧起来，烧起来咁拢无迄个。 无阿讲啊，然后伊都被绑着对啊。游览车停在空地，怎么会烧起来？原来是旁边这一堆杂草惹的祸。一名92岁的老先生上午放火烧杂草，要作为肥料拿来种菜，没想到一阵阵强风吹来，火烧到停在一旁的游览车，火势一发不可收拾。花了20分钟，火势才扑灭，但车子几乎全毁。就老人家啊，没事情，在那边种小东西而已啊。 不小心的。游览车司机说，这辆是校车，上午载完学生后就停在草地上，哪知道会被杂草火警波及，损失600万元。而放火烧草的老先生也被警方依公共危险罪送办。记者黄富琪台南报道。